2026年3月25日清晨5点40分，台湾高雄港这座常年不眠的国际大港，此刻正笼罩在一层诡异的浓雾之中。对于在高雄港工作了30几年的老饮水人陈金水来说，这样的雾气并不罕见。每年3月，当东北季风与南下的暖湿气流在巴士海峡交汇，高雄外海总会泛起这种粘稠的化不开的白雾，当地人俗称鬼照海。老一辈的渔民常说，这是海龙王在挑选祭品，雾气越浓，海里的东西就越不安分。但今天的雾不一样。陈金水站在旗津灯塔旁的观测台上，手里那杯温热的乌龙茶已经凉了大半。他眯着那双被海风吹得浑浊的眼睛，死死盯着航道尽头。那里的能见度不足50米，雷达屏幕上却突然跳出了一个巨大的红色光点。什么东西？旁边的年轻助手小林惊呼一声，手指在键盘上飞快敲击。雷达显示那是一个庞然大物，长度超过200米，吃水极深，正在以每小时3节的速度向主航道飘来。没有 AIS 信号，陈金水皱起了眉头，声音低沉沙哑：“没有，长官，完全没有识别码，没有无线电信号，就像他是从海底直接浮上来的一样。”小林的声音有些颤抖，而且他的航向不对，他不是要进港，他是直接冲着我们的集装箱码头撞过来的。陈金水猛地放下茶杯，抓起对讲机：“所有船只注意，所有船只注意，主航道出现不明巨型漂浮物，立即避让，拖船队立刻出动，准备拦截。”然而一切都太晚了，或者说那个东西似乎根本不在乎人类的规则。随着一阵沉闷的让人心脏发颤的撞击声，那艘巨船缓缓的却又不可阻挡地挤开了2艘试图靠近的拖船，像一头受伤的深海鲸鱼，无声无息地卡在了第7号码头与第3货柜中心之间的水域。雾气在这一刻似乎凝固了。当第1缕晨光勉强穿透厚重的云层，照亮那艘船的轮廓时，整个指挥中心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那是一艘半潜式钻井平台，巨大的双体船壳上布满了藤壶和锈蚀的痕迹，那是长期浸泡在深海高盐度环境中的证明。高耸的井架如同一根生锈的标枪，直指苍穹。船身上原本鲜艳的涂装早已剥落，露出了暗红色的铁锈，但在船舷的一侧，几个模糊的白色汉字依然依稀可辨：深蓝探索者号。天哪！小林捂住了嘴巴，这不是3年前失踪的那艘吗？深蓝探索者号，它不是在菲律宾海沟附近遭遇风暴沉没了吗？当时新闻说全船60人无一生还啊！陈金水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3年了，这艘船失踪了整整3年。所有人都以为它已经变成了海底的残骸，成为了那些遇难船员永远的坟墓。可现在，它就这样完好无损的、诡异的回到了高雄港。更诡异的事情还在后面。随着太阳逐渐升高，气温开始攀升。高雄的3月中午时分，气温通常能达到28到30摄氏度，空气中弥漫着湿热的水汽，让人稍微动一动就会汗流浃背。可是，当港口的工作人员拿着望远镜仔细观察那艘船时，他们发现了一个违背自然规律的现象。在那艘锈迹斑斑的钻井平台上，竟然覆盖着一层厚厚的白霜。那不是普通的露水凝结，而是实实在在的冰霜。从巨大的浮筒底部一直延伸到几十米高的钻塔顶端，整艘船仿佛刚刚从冰箱里拿出来一样。冰晶在阳光下闪烁着刺眼的寒光，与周围30度的热带高温形成了极其荒诞的对比。热气遇到冰冷的船体，升腾起一阵阵白色的蒸汽，让整艘船看起来像是在呼吸，又像是在哭泣。这不可能，陈金水喃喃自语。外面这么热，船上的温度得有多低才能结出这么厚的冰？这违反了热力学定律啊！港务局的紧急会议立刻召开。局长面色凝重地看着无人机传回的高清画面，画面中那层冰霜厚得惊人，甚至在甲板的栏杆上挂满了长长的冰凌，而在冰层之下隐约可以看到一些人影。派1队人上去，局长下达了命令，声音有些干涩，带上防寒服，还有医疗设备。我要知道船上到底发生了什么，为什么他会回来，为什么上面会有冰，那些人影是不是幸存者？没有人愿意接这个任务。那种从屏幕里透出来的寒意似乎能穿透人的骨髓，但最终还是由海岸巡防署的特勤队组成了一支12人的小分队，在陈金水的陪同下登上了那艘幽灵般的钻井平台。
当他们踏上甲板的那一刻，一股刺骨的寒风扑面而来。尽管脚下是滚烫的钢铁码头，但一旦登上这艘船，温度瞬间骤降到了零下几十度，呼出的气息瞬间变成了白雾，眉毛和睫毛上立刻结了一层薄霜。报告指挥中心，小队队长对着对讲机喊道，声音因为寒冷而打颤。船体表面温度极低，目测至少在零下40度以下。内部结构完整，没有进水痕迹，但是队长的声音突然停住了。透过面罩的护目镜，他看到了让他终身难忘的一幕。在中央控制室巨大的落地窗前站着一个人，那个人穿着厚重的深海作业服，身体保持着一种极度扭曲的姿势，仿佛正在拼命向后奔跑，却又被某种无形的力量定格在了原地。他的全身被包裹在一块晶莹剔透的巨大冰块中。不仅仅是他，放眼望去，整个甲板上、走廊里、操作台前，到处都是这样的人。60个人，整整60个人，他们都被封冻在透明的坚冰之中，姿态各异，表情惊恐。有的人正伸手去抓警报器，手伸到一半就被冻住；有的人正试图打开逃生舱门，身体却僵在半空；还有的人双手抱头，跪在地上，仿佛在承受着极大的痛苦。最可怕的是他们的脸，尽管隔着厚厚的冰层，队员们依然能清晰地看到那些脸上扭曲的表情。那不是普通冻死前的安详或麻木，而是极致的恐惧，眼珠突出，嘴巴张大到极限，仿佛在被冻结的最后一秒看到了什么根本无法用语言形容的恐怖存在。老天爷啊！一位随队的老医生忍不住跪倒在地，双手合十，嘴里念念有词。这是遭了什么孽啊！陈金水颤抖着走进最近的一个冰雕，那是一个年轻的船员，看胸牌叫阿明，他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钻井平台中央的那个巨大的圆形开口。月池，那是钻井作业时钻杆上下进出的通道，直通深海。阿明的眼神里充满了绝望，仿佛在说：他出来了，他出来了，不要碰他们！老医生突然大喊：千万别碰，这冰不对劲！小队员下意识地想要伸手去触碰那块冰，却被老医生一把拉住。你看这冰的纹路，老医生指着冰块表面那些奇异的螺旋状花纹，这不像是自然形成的冰，而且你们感觉不到吗？这冰里面好像有东西在动。众人屏住呼吸，仔细倾听，在这死寂的浓雾中，在那60座冰雕的深处，似乎真的传来了一阵极其微弱却又极其清晰的震动声。嗡嗡嗡，那声音低沉而有节奏，像是某种巨大生物的心跳，又像是来自地狱深处的低语。消息像长了翅膀一样，瞬间传遍了整个台湾岛。失踪3年的钻井平台惊现高雄港，全员冻成冰雕，热带高温下出现极寒奇观，科学家称违背物理常识，深海诅咒。深蓝探索者号带回的究竟是何方神圣？各大新闻媒体蜂拥而至，直升机在港口上空盘旋，长枪短炮对准了那艘被封锁的钻井平台。高雄市政府不得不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封锁了周边5海里的海域，禁止任何船只靠近。与此同时，一支由台大医学院、中央研究院以及军方组成的联合调查组迅速进驻现场。首席法医教授林志强是一位在台湾法医界德高望重的老人，今年已经65岁。他经历过921大地震的救援，也处理过无数离奇的死亡案件。但当他穿上特制的防寒服，第一次踏入深蓝探索者号的内部时，这位见惯了生离死别的老专家也不禁感到一阵脊背发凉。这简直是不可能的。林志强看着手中的便携式测温仪，上面的读数让他怀疑仪器坏了。体表温度零下45度，组织完全冻结。但是他顿了顿，转头看向身边的助手，眼神中充满了困惑和震惊。但是他们的核心体温，也就是内脏温度，竟然是37度。什么？助手以为自己听错了。教授，您是说这些人在被冻成冰雕的情况下，心脏还在跳动，内脏还是热的？不仅如此，林志强深吸了一口气，尽量让自己的声音保持平稳。我刚才用超声波扫描仪检查了其中一具遗体，就是那个叫阿明的年轻人。他的血液虽然没有流动，但细胞结构完好无损，没有任何冰晶刺破细胞的迹象。
按理说，人体在如此快速的冷冻下，细胞内的水分会结成尖锐的冰晶，把细胞膜扎得千疮百孔，导致组织彻底坏死。可他们就像是按下了暂停键。林志强走到阿明的冰棺前，隔着厚厚的冰层，仔细观察着那张年轻的脸。这种现象，医学上称之为速冻悖论。只有在实验室里使用特殊的抗冻蛋白和液氮快速冷冻技术，才可能做到保存细胞活性。但在自然界，在没有任何保护措施的情况下，怎么可能有人能在瞬间达到接近绝对0度的环境，而内脏却依然保持温暖？除非，助手小声嘀咕道，除非冷冻他们的东西根本不是为了杀死他们，而是为了保存他们。林志强没有说话，只是默默地点了点头。随着调查的深入，更多令人毛骨悚然的细节被发掘出来。这些船员并非是在同一时间被冻住的。根据他们姿势的连贯性，调查组重建了当时的场景。一切始于那个中央月池，那是钻井平台的核心区域，一个直通海底数千米的巨大圆洞。平时这里会有巨大的防喷器和各种复杂的机械装置，但现在月池的水面已经结冰，形成了一面光滑如镜的黑色冰镜。所有的船员无论当时在做什么，最后的动作都是朝向这个月池。有人在操作控制台，试图关闭什么；有人在奔跑，试图远离这里；还有人竟然是在对着月池祈祷。看这个，林志强指着一个老船员的冰雕。这位老船员双手合十，面向月池，脸上不是恐惧，而是一种诡异的虔诚。他在祈祷，他在向那个从海里出来的东西祈祷。从海里出来的东西？助手问道。是的。林志强站起身，目光投向那个深不见底的月池。根据现场的痕迹分析，当时一定有什么东西从月池里出来了，或者至少是有什么东西从那里散发出了致命的寒气。就在这时，一名技术人员匆匆跑来，手里拿着一台平板电脑。教授，我们在船长的办公室里找到了黑匣子的数据存储器，虽然大部分数据都损坏了，但我们恢复了一段最后的录音，还有航行日志。林志强接过平板，戴上耳机，按下了播放键。一阵刺耳的电流声过后，一个疲惫而颤抖的声音响了起来，那是船长王伟强。这里是深蓝探索者号呼叫总部，呼叫总部，我们偏离了航线。重复，我们偏离了航线。背景里充斥着那种低沉的嗡嗡声，比现在听到的还要响亮，震得人耳膜生疼。上帝啊，那声音，它在钻进我们的脑子里。船长的声音带着哭腔。我们本来是在菲律宾海沟北侧作业，坐标北纬18度，东经122度。但是钻杆自己动了，它不受控制地往下钻，不管我们怎么切断动力，它都在往下钻，就像下面有什么东西在拉着它一样。录音里传来一阵嘈杂的争吵声和金属碰撞声。关掉它，快关掉液压系统！有人在大喊。关不掉，阀门锁死了。另一个声音尖叫道：压力读数爆表了，深度，天哪，深度显示已经突破12000米了，这不可能。马里亚纳海沟最深也才11000米啊，我们钻到哪里去了？接着是一阵令人牙酸的摩擦声，仿佛巨大的钻头正在研磨某种坚硬的岩石，又像是在切割某种生物的骨骼。听到了吗？船长的声音突然变得极低，充满了恐惧。他在唱歌，他在通过钻杆唱歌。那是什么声音？助手问。林志强摇了摇头，示意继续听。他出来了。船长的声音突然变得空洞，他从月池里出来了。好冷，好冷啊！大家快跑，不要看他的眼睛，千万不要看他的。录音戛然而止，最后传来的是一声凄厉的惨叫，随后就是无尽的寂静，只有那低沉的嗡嗡声依然在背景中回荡，仿佛永无止境。深度12000米，林志强摘下耳机，脸色阴沉。那个位置根本不存在陆地，下面是菲律宾海盆的最深处，是地壳最薄的地方之一。他们到底钻穿了什么？技术人员补充道：教授，我们还恢复了最后几小时的传感器数据。在 GPS 信号消失前，钻井平台的重量读数出现了异常。数据显示，有一个巨大的无法计算的重量正通过钻杆向上攀爬，那个重量超过了整座钻井平台的总重向上攀爬。助手倒吸一口凉气，也就是说，有什么东西顺着钻杆从1万多米的深海爬上了船。
林志强望向窗外，那艘被冰雪覆盖的巨轮在夕阳下泛着幽幽的蓝光。看来他们不仅带回了这艘船，还带回了某个不该被唤醒的东西。随着深蓝探索者号事件的发酵，台湾社会的舆论炸开了锅，网络上各种猜测甚嚣尘上。有人说是美国的秘密生化武器实验泄露，有人说是俄罗斯的新型气象武器，甚至有人说是外星人的杰作。但在台湾南部的渔村里，尤其是那些世代以海为生的老渔民口中，流传着一个更为古老也更为恐怖的说法。在台南安平的一个老旧茶馆里，几位头发花白的老人围坐在一起，听着收音机里的新闻报道。来了，终究还是来了。坐在最中间的一位老人叹了口气，他叫林阿公，今年82岁，是这一代有名的海角人。年轻时曾跑过远洋渔船，去过世界各国的港口。阿公，您知道这是什么回事吗？旁边的年轻人好奇地问。新闻里说是科学解释不了的极寒现象。科学？林阿公冷笑一声，端起茶杯抿了一口。大海里的事情，科学能解释多少？你们年轻人啊，就是太傲慢了，总觉得拿着几根铁管子就能把地球钻个通透。阿公，您这话是什么意思？林阿公放下茶杯，眼神变得深邃，仿佛看向了遥远的过去。在我们老一辈的传说里，深海是有守护者的，特别是那些海沟，那是通往阴间的入口，那里住着冰鬼，也叫深渊哨兵。冰鬼，对。林阿公压低了声音，相传在很久很久以前，天地初开的时候，有一些犯了天条的神兽被贬到了海底最深处，他们被封印在万年玄冰之中，永远不得翻身。他们掌管着深海的寒冷和黑暗，任何试图打扰他们沉睡的人都会受到最严厉的惩罚。老人们纷纷点头，脸上露出了敬畏的神色。我年轻的时候跟船去过菲律宾海那边。林阿公继续说道，那时候有个老船长跟我们讲过一件事，说是有一艘日本的勘探船也是在那个海域想开采什么可燃冰，结果船上的仪器全都失灵了，船员们一个个疯疯癫癫的说看到了海底下有巨大的绿眼睛在盯着他们。后来那艘船就消失了，再也没有找到。难道深蓝探索者号也是遇到了这个？年轻人听得入神，八九不离十。林阿公指了指收音机，你们听新闻里说，他们在钻探的时候，钻杆自己往下钻，还听到了歌声，那就是冰鬼在召唤。他们在海底睡得太久了，寂寞了，想找些活人陪陪他们。可是为什么要把人冻成冰雕呢？因为那是他们的领域。林阿公严肃地说，凡是被冰鬼选中的人，灵魂会被抽走，肉体则会被永远封存在寒冰里，成为他们宫殿里的装饰品。这就是对亵渎深海者的惩罚。林阿公的话很快在民间传开了，越来越多的老人站出来，讲述自己听说过的类似故事。有人说在澎湖海域见过巨大的冰山在无风的日子凭空出现，有人说在垦丁海边听到过从海底传来的奇怪歌声，听了之后会做噩梦好几天。这些看似迷信的传说，却与调查组发现的线索惊人的吻合。中央研究院的海洋历史学家吴教授在查阅了大量古籍和地方志后，发现了一个惊人的模式。在过去的100年里，每当人类试图向更深的地壳进行钻探，或者在深海热液喷口附近进行大规模工业活动时，总会发生一些离奇的事故。吴教授在新闻发布会上展示了一张地图，从北海油田的莫名火灾，到墨西哥湾的钻井平台坍塌，再到这次高雄的冰冻事件。这些事故的地点大多位于地质活动频繁的海沟附近。我们一直以为这只是巧合，或者是技术故障。吴教授推了推眼镜，但现在看来，也许真的是因为我们触犯了某种禁忌。禁忌？记者追问。是的。吴教授神色凝重。海洋学家最近在研究深海热液喷口生态系统时发现，在某些极端环境下存在着一种我们完全不了解的生物形式。它们可能不是碳基生命，而是某种基于硅或者其他元素的奇异生命体。它们能够操控温度，甚至操控物质状态。您的意思是，冰鬼可能是真实存在的生物？我不敢断定。吴教授谨慎地回答，但我可以肯定的是，人类对深海的探索已经触及到了一个危险的边界。我们以为自己在开采资源，殊不知可能是在破坏一个古老的平衡，释放出一个我们无法控制的敌人。吴教授的话让在场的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而此时，在深蓝探索者号的船舱深处，调查组又有新的发现。他们在船底的储藏室里找到了一个密封的金属箱，箱子上刻着奇怪的符号，不像已知的任何一种文字。
经过语言学家的破译，这些符号竟然与台湾原住民某些古老部落的图腾有着惊人的相似之处。箱子里放着一本泛黄的日记，日记的主人竟然是这艘船的投资人，一位著名的矿业大亨，姓张。日记里记录了这次航行的真正目的。原来，这并不是一次普通的石油勘探。张大亨在几年前偶然得到了一块从深海打捞上来的神秘矿石，这块矿石在常温下会散发出极低的温度，并且似乎蕴含着巨大的能量。经过研究，他发现这块矿石来自菲律宾海沟的一个特定坐标，他坚信那里埋藏着一个史前的能源宝库，足以改变世界的能源格局。于是他秘密资助了这次航行，并指示船长无论如何都要钻到那个深度，哪怕违反安全规定，哪怕偏离航线。日记的最后一页字迹潦草，充满了疯狂。我们找到了那个密封舱，它就在那里，在海底的裂缝中，那是用黑色的石头做成的，上面刻满了诅咒的符文。我的手下们太贪婪了，他们不顾我的警告，强行打开了舱门。那一刻，我看到了绿色的光芒，还有那双眼睛，巨大的、冰冷的眼睛。他醒了，他要出来了。我们都完了，我们都完了。读完这本日记，林志强教授久久不能言语贪婪，他轻声说道：“又是贪婪。”人类的贪婪打开了潘多拉的魔盒。深蓝探索者号的出现不仅仅是一个灵异事件，更迅速演变成了一场复杂的国际政治风波。由于事发地点靠近菲律宾海域，且涉及深海资源开发，美国、日本、菲律宾等国纷纷表示关注。美国政府派出了一支所谓的生物安全专家团队，声称要协助台湾处理这起未知的生物危害事件。但实际上，谁都看得出来，他们是冲着那个神秘的低温实体来的。高雄港周围军舰云集，美军第7舰队的驱逐舰在公海游弋，日本的海岸警卫队也在附近徘徊。台湾当局面临着巨大的压力，既要处理眼前的危机，又要应对各方的觊觎，绝对不能让他们把船拖走。在总统府的紧急会议上，一位高官拍着桌子喊道：“这艘船现在是我们的，船上的秘密也是我们的。如果让美国人拿走，后果不堪设想。可是我们现在根本控制不住局面。”国防部长忧心忡忡，那个冰层还在蔓延。如果不尽快处理，整个港口都可能被冻住。而且船上的那些东西似乎有苏醒的迹象，确实情况正在恶化。自从调查组登船后，船上的温度虽然在局部有所回升，但那股诡异的嗡嗡声却越来越大。甚至有几名靠近月池的士兵报告说，他们看到了冰层下有绿色的光芒在闪烁，仿佛有什么东西正在破冰而出。更可怕的是，一些接触过冰块样本的研究人员开始出现异常症状，他们发高烧、说胡话，皮肤上出现了奇怪的蓝色斑纹，并且对寒冷表现出异常的渴望。这是一种感染。林志强教授在隔离病房里看着那些痛苦的同事，心痛不已。那个实体不仅仅是物理上的寒冷，它还携带着某种病毒，或者说是某种精神污染。它在通过寒冷传播，侵蚀人类的意识。那我们该怎么办？市长焦急地问。必须立刻进行2次冷冻，然后将其沉入深海。林志强给出了一个艰难的建议，只有回到他来的地方，才有可能重新封印它。任何试图解冻研究的行为都是在玩火自焚。可是那些企业怎么办？张大亨的公司已经申请了破产保护，但他的股东们还在施压，要求保全资产。林志强怒极反笑，命都快没了，还想着资产，告诉那些人，如果他们再敢靠近那艘船一步，我就亲自下令炸毁它。就在各方争执不下的时候，意外发生了。一群身穿黑色防护服的不明身份人员，趁着夜色强行突破了港口的封锁线，登上了深蓝探索者号。他们是某家跨国能源公司的雇佣兵，受幕后金主指使，企图抢夺船上的神秘矿石和样本。不许动，放下武器！岸上的守军大声警告。但雇佣兵们置若罔闻，他们手持切割工具，直奔中央月池而去。他们相信，只要拿到那个核心的样本，就能掌握无限的能源，成为世界的主宰。然而，他们低估了深渊哨兵的力量。当第一束激光切割在月池的冰面上时，整艘船突然剧烈震动起来，轰！一声巨响，月池的冰面瞬间炸裂。一股肉眼可见的白色寒气如同海啸般喷涌而出，瞬间吞没了所有的雇佣兵。紧接着，那60座冰雕突然同时亮起了绿色的光芒，
岸上的人们惊恐地看到，那些被封冻的船员竟然在冰层里动了起来，他们的眼睛睁开了，散发着幽幽的绿光。他们不再是受害者，而变成了某种傀儡，某种被那个实体控制的宿主。他们整齐划一地转过头，看向岸边的人群，嘴角咧开一个诡异的弧度。他控制了尸体。小林吓得瘫坐在地上。林志强教授面色铁青：“快撤退！”所有人立刻撤退，他要上岸了。那一刻，高雄港陷入了前所未有的混乱，警笛声、尖叫声、枪声响成一片，而那艘钻井平台仿佛变成了一座活着的冰山，散发着死亡的寒气，缓缓地向码头逼近。那一夜是高雄人记忆中最漫长的一夜。军队出动了装甲车和直升机，对深蓝探索者号进行了全方位的封锁。林志强教授力排众议，说服了高层，决定执行深海回归计划。他们没有试图去解救那些已经被控制的船员，因为那已经不可能了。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将这艘船连同那个可怕的实体重新送回深海。几艘大功率的拖船冒着被冻僵的风险，艰难地将深蓝探索者号脱离码头，驶向外海。在船上，那些绿色的身影在甲板上徘徊，发出令人毛骨悚然的嘶吼声。他们试图阻止拖船的前进，用冰冻的双手抓住缆绳，试图将船拉回岸边。坚持住，再往前一点！拖船船长在广播里嘶吼着：“我们要到海沟边缘了。”林志强站在指挥船上，目不转睛地盯着雷达屏幕。他的心里充满了悲伤和无奈，60条人命就这样变成了怪物的傀儡，而造成这一切的正是人类无止境的贪欲。终于，船队抵达了预定的海域，这里是台湾东部海域的最深处，距离海岸线100海里，水深超过4000米。准备爆破装置，林志强下达了命令。特种部队迅速行动，将高爆炸药安放在船体的关键部位。再见了，孩子们！林志强对着那艘船默默地鞠了一躬，愿大海能安息你们的灵魂。引爆！随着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火光在海面上绽放，巨大的冲击波将海水掀起了数十米高。深蓝探索者号在爆炸中断成了2截，那座恐怖的冰雕监狱连同里面所有的绿色光芒一起沉入了黑暗的深渊。海面渐渐恢复了平静，那股刺骨的寒气也随之消散，浓雾散去，黎明的阳光洒在海面上，波光粼粼，仿佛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但是所有人都知道，有些事情已经永远改变了。事后，台湾政府发布了详细的调查报告，将此次事件定性为罕见的深海地质灾害引发的连锁反应，并永久封锁了那片海域，设立了海洋禁区，禁止任何商业钻探活动。那些幸存的调查人员和船员大多选择了沉默，他们不愿再提起那晚的恐怖景象，不愿再想起那些绿色的眼睛。林志强教授在退休前写下了最后一篇论文。他在论文的结尾写道：“我们总是以为自己是地球的主人，可以随意索取海洋的资源，可以无视自然的法则。但深蓝探索者号的悲剧告诉我们，在这个蓝色的星球上还有很多未知的力量，是我们不应该去打扰的。深海不仅有宝藏，更有守护者。当我们凝视深渊的时候，深渊也在凝视着我们。如果我们继续怀着贪婪之心，那么下一次回来的可能就不只是一艘船了。”故事的最后，镜头回到了高雄港的岸边，一位老人坐在防波堤上，望着茫茫的大海。他是林阿公，他的身边围着一群孩子。阿公，后来呢？那个冰鬼真的被消灭了吗？一个小男孩天真地问道。林阿公摸了摸孩子的头，望着远方深邃的海面，眼神中带着一丝忧虑。孩子，大海是活的，你把它惹怒了，它可能会暂时退去，但它永远不会忘记。只要我们人类还保持着这份贪婪，那个传说就永远不会结束。海风吹过，卷起层层浪花，仿佛在低声诉说着那个关于深渊、关于寒冷、关于人性贪婪的黑暗传说。而在几千米的深海之下，在那片漆黑的海沟里，一点微弱的绿光再次闪烁了一下，随即又隐没在无尽的黑暗中。它在等待，等待着下一个不知天高地厚的闯入者。就在所有人都以为危机随着深蓝探索者号的沉没而终结时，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转折在高雄港的地下指挥中心悄然上演。爆炸发生后的第3个小时，林志强教授正疲惫地坐在临时搭建的指挥帐篷里，整理着最后的撤离报告。突然，一名年轻的技术员跌跌撞撞地冲了进来，脸色惨白如纸，手中的平板电脑屏幕还在疯狂闪烁。教授，出事了！
数据不对，技术员的声音因为极度的恐惧而变调，爆炸并没有杀死他。或者说，我们炸错的东西。林志强猛地站起身，什么意思？声呐显示船体已经断裂并下沉到4000米以下了。不，您看这个。技术员将平板推到林志强面前，屏幕上显示的是刚才爆炸瞬间的高频声波记录。我们在爆炸的噪音中捕捉到了一段奇怪的频率，这不是爆炸产生的冲击波回响，这是某种回应。林志强凑近屏幕，瞳孔瞬间收缩。在那杂乱无章的爆炸波形图中，竟然隐藏着一段极其规律、极其清晰的脉冲信号。那节奏竟然与之前录音中船长提到的心跳声一模一样，甚至更加强劲有力。而且技术员咽了口唾沫，手指颤抖地指向另一组数据：我们刚刚对港口周边海域进行了紧急温度扫描，您猜怎么着？在爆炸点周围的海水温度没有升高，反而正在急剧下降。不可能！林志强一把抓过外套，走去观测台。当他们冲出帐篷，登上港口的最高观测点时，眼前的景象让所有人血液冻结。原本应该波涛汹涌的海面，此刻竟然平静得可怕。以刚才爆炸点为中心，一个巨大的圆形冰圈正在海面上迅速扩散。那不是普通的结冰，冰层呈现出一种诡异的墨绿色，并且厚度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增加。更恐怖的是，在那冰圈的中心，也就是深蓝探索者号残骸沉没的地方，海水并没有封冻，而是形成了一个巨大的漩涡。漩涡深处透出了一股比之前强烈100倍的绿光，将整个夜空都染成了幽冥的颜色。他没死，林志强喃喃自语，声音中充满了绝望。我们炸碎的只是它的一层外壳，或者是他抛弃的茧，真正的本体根本不在船上，那在哪里？旁边的军官惊恐地问道。林志强猛地转过头，看向港口的方向，看向那些堆积如山的集装箱，看向脚下坚实的土地。在钻杆里，他的声音低沉得如同来自地狱。回想一下日志里的记载，钻杆自己往下钻，有什么东西在拉着它。我们一直以为它是顺着钻杆爬上来，但有没有一种可能，钻杆并不是梯子，而是吸管？众人的脸色瞬间变得煞白。这3年，钻井平台虽然失踪了，但那根长达12000米的钻杆一直插在海底的那个密封舱上，它就像一根针刺破了封印。而那个实体，它并没有完全爬到船上，它把大部分力量留在了海底，通过钻杆将它的意识或者孢子像注射一样注入了地壳，注入了这片海域的地下水位系统。就在这时，地面突然剧烈震动起来，不是地震那种横向的摇晃，而是一种垂直的，仿佛有什么巨物要从地底顶出来的颤动。快看码头！有人尖叫道。只见第7号码头的混凝土路面开始龟裂，一道道绿色的寒气从裂缝中喷涌而出。紧接着，令人魂飞魄散的一幕发生了。那些被冻在船上的60名船员的冰雕，虽然船沉了，但在码头的岸边，不知何时竟然也凝结出了新的冰柱。而这些新出现的冰柱里包裹着的不再是船员，而是港口的工作人员。刚才那几个负责封锁线的警卫，此刻正保持着举枪射击的姿势，被牢牢封冻在绿色的冰块中。他们的脸上同样挂着那种扭曲的、极度恐惧的表情，但眼睛却已经变成了诡异的绿色。他在复制，他在同化。林志强大喊：只要接触到这种寒气，或者听到那个频率的声音，人就会变成他的一部分。他不需要身体，他需要的是宿主。快，切断所有电源，关闭所有广播。林志强对着对讲机嘶吼，不要让它通过电子设备传播那个频率。然而，已经太晚了。指挥中心的大屏幕突然全部黑屏，随后同时亮起，画面上不再是监控录像，而是一只巨大的、布满血丝的绿色眼球占据了整个屏幕。一个声音不再是通过空气传播，而是直接在每个人的脑海中响起。那声音冰冷宏大，带着一种古老而傲慢的威严。愚蠢的碳基生物，你们以为炸毁一艘玩具船就能阻止我的苏醒？这根针已经插入了你们的血管。大地是我的温床，海水是我的血液。既然你们唤醒了深渊哨兵，那就准备好成为新世界的基石吧。话音刚落，高雄港的地面彻底崩裂，无数根晶莹剔透、散发着绿光的冰刺从地下破土而出，如同巨大的水晶森林，瞬间吞噬了码头、仓库，甚至向市区蔓延而去。
那些被冰刺触碰到的建筑物瞬间被覆盖上一层厚厚的寒霜，内部的灯光一个个熄灭。林志强被气浪掀翻在地，他挣扎着爬起来，看着这末日般的景象，心中涌起一股深深的无力感。原来真正的恐怖才刚刚开始。那艘船只是一个诱饵，一个测试人类反应的探针，而真正的入侵是通过地壳，通过水源，无声无息地渗透进了这座城市的每一个角落。我们做了什么啊？老泪纵横的林志强在漫天飞舞的冰晶中发出了最后的悲鸣。远处台北101大楼的方向似乎也隐约泛起了一丝微弱的绿光。这场灾难不再局限于高雄，也不再局限于海洋，它已经顺着地下的脉络，向着整个岛屿乃至整个世界蔓延开来。而那个关于深渊哨兵的传说，终于从古老的民谣变成了全人类挥之不去的噩梦。当凝视深渊，深渊一回望，唯有敬畏自然，克制欲望，方能避免自掘坟墓，否则末日终将随冰寒降临。这里是时光故事匣，记得点赞订阅，我们明天见。